我叫熊一凡，我的初恋男神严苛。虽然高中时候我们没见过几次面，但我们居然考入了同一所大学，这是上天给我的机会，我一定要以全新的面貌重新出现在他的面前。熊伙伴，熊伙伴，共同绘画，共一无敌，创造奇迹。我只是想引起严苛的注意啊。注意，我的确是注意到了。我喜欢你，熊一凡。里面的笔记你应该看了吧？啊，书里还有笔记？觉得这首诗怎么样？好像没太听懂。都已经做了这么多了，怎么还这么迟钝？小熊，我喜欢你。家里边来了，你这这么漂亮可爱的女同学，为什么不早早叫到家里来？啊！你等一下，你喜欢我是吗？我喜欢你好看呀。就这样啊？不是，你不好看。